我们还是让大家回顾一下，也让处长了解他们这阵子的这个学习的这个情形啊。然后办工作假期，除婴儿花，就是这个实习导览的这个情形也都做得非常的好。那小弟的那个部落格也都尽量把我们鳌骨湿地的一些事情做行销。他本身就是我刚才讲，他几乎要脱落，然后结果去参观顶笨仔之后呢，结果他就从此以后就不缺席了，然后就一直激起直追了，那表现越来越好的人，让我非常感动。那我们也要非常感谢这个我们的一位专任助理那个陈基佑小姐。他也因为受到我们这些解说员他们的学习态度的认真那个感动他最后面陈小姐，所以他就透过他私人的关系，他就跟林龙我们的那个导游名嘴林龙去买他的书，然后请他每一本都签名，来当我们这一次的结束的结训的那个奖品那我们的奖品除了林龙的书之外，我们也赠送了我们这边的现在台湾最新的最好的那个鸟类图鉴2本，水鸟篇跟鹭鸟篇给他们，然后再来有雷射笔这些这样然后还有一个陈敏明老师的那个空拍的我们鳌骨湿地的那个明信片，这是特制限量的，只有10套，等一下要颁奖的这样好。今日上要感谢就是咱林馆主阮这个机会来训练这个过程，这个课程，多谢处长你。过来就是要感谢咱赖总这个团队，伊遮尔啊用心，无论什么课程伊拢足用心甲阮教，互阮有一点仔寸进，多谢咱这个赖总赖老师。其实我甲你头讲我要来训练这个课程我是心内是五味杂陈。安怎讲我五味杂陈呢？我遮老要做来做老学生，我实在足无啥愿意的。我是安怎会来？你敢知影？就是阮赖总伊安尼足真心甲阮鼓励，佫足骨力来甲阮鼓励，伊的真情我动伫我的心啦。我真的是伊旁边的迄个心情去甲听伊的课呢，伊真的是真正是用我那是讲用旁边成，你着遮尔鼓励我，着甲你旁边成安尼啦。结果我去甲听3场课尔不得了，真的不得了了。怎讲不得了呢？我喜欢上嘉义的阮赖总。我是介意我是介意伊的课程安排了足好个，我毋是介意的人我是介意的学士真正赞。所以讲今仔要好好感谢赖总赖老师，你会当做阮的老师阵，多谢恁安尼甲阮牵教，互阮一点仔寸进的机会。我一点点迄个感言真诚心甲你讲谢谢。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五福临门，家庭美满，谢谢。新团队，然后让我们更认识自己的故乡。以前住在这地方，不会觉得说，植物它有什么特别的地方，也不会觉得说有看到鸟，可是我们也不会特别去认真去看它，说，它有什么特色还是什么？只是就像赖老师刚刚讲的，我们可能就是停在那边骑了过去，也不会去认真去看它。可是现在会慢慢在那个地方去欣赏那个植物的特色，然后那个鸟的特色这样子。然后还有就是它一连串真的让它一直抄很久。可是从我们不懂到懂，现在慢慢的比较懂了。然后希望未来还是可以跟大家同学一起走下去。然后就是从天文、植物、鸟类，还有港口工，然后有时候赖总会叫我们访问当地耆老，去挖一些在地的故事，这个是我们比较难去做到的地方，可是我们也去克服到它。然后他常常会丢很多问题给我们，但是大家也是一一的去克服了，然后把在地的故事挖出来，其实是就像英俊老师说的啦。在地故事是真的比较人会去认真的去听它，而且会比较去记得。那如果说就像死板板的去像那熊和安那位
大概刚刚听过，我可能就袂记哩啊。然后这半年多走下来，其实大家都有很辛苦的地方，但是一路也是走下来，大家都很辛苦啊，也一路成长起来啊，所以也特别感谢赖总他们这个团队，还有旁边默默支持他的伯嫂，还有每次很认真招呼我们的伯妹这样子啊，这是我的感言，谢谢。好，往前。好，我们请一起合照一下好吗？好，来，前面再配回来，然后我们请陈顾老师哈一起合照。理事长，哎，恭喜啊！再一个一个照一下。哎，应该最后一盖楼，盖楼，盖楼，好。哎，王美锦。恭喜！来，哎，预位过来，预位。来，陈文贤。好，陈佩仪。陈宝德。好，来，我们请何这边先坐。来，恭喜！不容易哦。恭喜！好，谢谢处长，来，那我们一起合照。啊，邱平宇。这些人在这里。福利。小易啊。好，谢谢。红线。越近。